要找到一段永远的感情不容易。啊，你现在这个 OK 吗？可以吗？我觉得可以。今天是要登记，真的猜歌的吗？要登记了，要登记了。伤痕有相同的气息。哦，好，傅真。这是开水路线。最适合相爱的天气。这个15年前。的歌哦，田馥甄也是近十年的，哦，十年，对，但是他早比较早期的专辑，好，五秒，知道歌名，四秒，三秒，两秒，一秒，请亮答案，爱着爱着就永远哦。爱着爱着啊，爱着就忘记。真的，真的忘了。在写歌词。窗外，哎 ，Love No， 希望爱着爱着啊。还有窗外，你看，这是女生的歌，好好听啊，这首女生的歌，女生的歌。来，这几位都会唱，我们让他们唱一下，好不好？来，我们在寂寞中靠近，拥抱中痊愈，却不甘心一双爱心。有些人爱着爱着就变了，而誓言爱着。这女生最期待的爱情是哪一种？宪哥这种。哦。这个目标就很清楚了。但如果宪哥睡着呢？我会把他叫醒。他不可能会让宪哥睡着。不可能让你睡。对，没有办法。你害羞哎，害羞哎，摸头发，摸眉毛，真的吗？就是摸眉毛。啊，最期待的爱情，像汉典这样的啦，有才华，有才华的男生，一个对一个，一个对一个，很辛苦，一路走来很努力，很辛苦，很辛苦，快乐快乐快乐崇拜，快乐崇拜，一路坎坎坷坷。OK 啊，汉典的粉丝多过分嘛，因为他最新一集 YouTube 又上线，大哥费洛蒙，那个很红哎，在网络上讨论度很高，大哥费洛蒙。然后下面就有留言说，哇，汉典真是我看过唯一没有负面新闻的艺人，林富平这是真的。然后下面就有人回应说，对，但是也没有流量。实话，好了，来来，关心一下和美，爱着爱着就哎，就飞去美国，就一辈子。哎呦，就一辈子。我觉得就是两个人可以一起成长是件很快乐的事。你该不会要哭了吧？哎，对，不要太深入，先不要太深入。真的，要找到一段永远的感情不容易。啊，你现在这个 OK 吗？可以吗？我觉得可以。今天是要登记，真的可以。要登记了，要登记了。老外都长，但是老外都短。什么什么什么长什么短？什么长什么短？老外都常说 I love you， 轻易就说出来。但老外都短，老外他觉得哎，我们在一起一段时间，觉得你要来合则来，不合则去。对，所以但是这个好像不会了，他这个我觉得还可以。对了，因为。和美是很能够料理他的感情事情，这一点，因为对，你这看人好准，他很会 handle 啊，会 handle 什么？一见面就握住他的把手，手在干嘛？ handle 在开车是不是？怎么会有打挡的？因为他们双方也是握有握有把柄，一定要握，一定要握，爱着爱着就一辈子了。来，开水，你希望？我希望可以遇到不会让我写进专辑里的男人哦，就是不要让我直接 diss 他，渣男，对，这样就是快乐幸福的生活。我觉得现阶段对我来说是蛮好的哦， OK， 祝福啦哈。